你看完怕哪呀？我能看着。就是我吃完好吃的全能看着，不好吃的看不着了。人间烟火气，最抚凡人心。鸡架怎么卖的？7、8，这个有啥区别吗？大小个儿啊，那就来个7块就行。小马哥这是从上海滩回来的呗？曾经去过，去过是吧？没好使打过来的。改行改不了，换工作换不了。我媳妇讲话，你除了会卖剑，你还会干啥？这个你们这算手艺人，你让一般人过来啥也掌握不好这火候呢还。这差不多。对呀，那你干20年，那你10来岁就开始？小学一毕业，一毕业就干这个？我上没小学5年制啊，这是。小学一毕业干到我姑娘上大学。农村人结婚早。来沈阳，鸡架咱得尝尝啊。这个是铁板鸡架啊，它这还有什么卤的、拌的呀？咱先尝尝这个铁板的。这小马哥一点没撒谎，这鸡架味道不错。咱说啊，这玩意儿是不是得配点老雪呀？